突破美国制裁，成功制造中国芯，产品质量符合西方最高标准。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肖云华，欢迎收看云华观点。中国芯片制造商成功突破美国的封堵，研制的产品符合最高标准。今天我们来聊聊这个话题。据彭博社近日证实的一份报告称，尽管美国费尽心思制定多项专门针对中国开发芯片技术研发的制裁措施，比如从限制在美投资到出口管制，从实体清单到301调查，从中兴、晋华、华为事件再到中美贸易战，从税制改革到人才政策，美国政府通过一系列罕见的内政外交策略，频频发起针对中国和中国企业的制裁和打击，试图成体系全方位摧毁中国在半导体等高新技术领域发展的雄心。但是令美国人没有想到的是，中国最大的芯片制造商中芯国际克服困难，突破重重封锁围堵，现在已经悄悄生产出了符合西方最高标准的芯片，对中国人来说真是大快人心。据行业博客名为技术洞察力的研究者称，一家总部位于上海的公司从去年7月以来一致使用7纳米技术生产比特币挖矿半导体。对于这一说法，彭博社援引一位不便公开个人信息的人士那里得到了证实。大家知道，芯片是集成电路，芯片的纳米尺寸是指所涉及的晶体管的尺寸，1纳米等于11/1米。打个比方吧，如果把一根头发丝平均分成5万份，那么每一份的厚度就是1纳米，也就是说1纳米相当于一根头发丝的5万分之一，并且纳米这个数字越低，单个芯片上可以容纳的晶体管就越多，芯片的速度就越快，效率也就越高。中芯国际之前生产的是14纳米芯片，美国采取了多种手段，专门试图限制任何超过这一水平的发展。从特朗普政府开始，于2020年禁止向中芯国际出口用于制造10纳米及以上半导体的设备，并且由于美国公司被禁止向中芯国际这家中国公司供货，拜登政府目前正在敦促荷兰机器供应商阿斯麦尔停止向中芯国际销售产品。大家知道，阿斯麦尔这家总部设在荷兰的全球最大的半导体设备制造商之一，向全球复杂集成电路生产企业提供全球领先的综合性关键设备。目前阿斯麦尔已经被禁止向中芯国际出售其最先进的芯片制造工具。目前还不清楚荷兰政府是否会按照拜登的要求收紧这一禁令。这些先进的工具已经被台湾台积电和韩国的三星用于制造7纳米半导体，而美国英特尔预计将在明年发布自己的7纳米芯片。分析人士指出，目前市场上最先进的美国和欧洲芯片都加工到12纳米。目前美国还不清楚中国的中芯国际是如何绕过美国出口管制，攻克众多难关技术，达到7纳米大关的。尽管前面提到的分析师暗示，这家公司本来可以修改其14纳米工具，除了代表中国在半导体发展方面落后于美国的非要之外，中芯国际的突破还为华盛顿带来了额外的地缘政治挑战。华盛顿的外交政策机构也在试图限制俄罗斯获得西方的技术。如果中芯国际继续向俄罗斯和白俄罗斯出口半导体，美国商务部威胁要停止向中芯国际提供制造软件。中国政府一贯反对美国的这种技术封锁霸凌做法，声称不会加入西方对莫斯科的制裁行动，并将继续与俄罗斯保持正常的贸易、经济和金融关系。中芯国际明确表示，
从未有过任何俄罗斯客户并且一直在遵守美国的制裁规定。中国芯片技术的突破和成功制造，反映了中国的强大和技术实力雄厚。将来在芯片方面还有更先进的产品问世，都将贴上中国芯的标签，走向世界。这个话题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留言交流，下次见。